手持刀童，创作野心不小。就单纯只是做一个简单的喜剧，我可能会不太满足。酝酿多年，依然压力山大。压力肯定是有的，就是与天斗，与地斗，与时间斗。黄渤做客本期蓝宇会客室，讲述他的导演练成记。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黄渤。在这个被海水和风暴围困的末日岛屿上，一切竟然从零开始。这个一出好戏其实酝酿了七八年的时间哈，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有这个想法的？2010年的时候是开始做，当时想法比较幼稚，想2010年写完了，2011年拍，2012年就上，然后当时的名字都起好了，当时叫末日之后还是叫2012后？2012后，对，因为当时有一个电影叫2012，所以这个灵感有点来源于2012，有一部分。突然发现那个它可以写成100种电影，它有可能是迷失，有可能是荒岛求生，有可能是大逃杀，桃花源记也好，或者什么的，就是就去了一个什么美好的地儿，你换一个方式方法，换就有不同的故事会出现。嗯，所以其实提到黄渤的作品，大家观众的第一反应觉得一定是喜剧哈。把好几年的时间扔在一件事里面，就单纯只是做一个简单的喜剧，我可能会不太满足。这个边上一看下来也有点像在边上。但是你自己真正做导演的时候，你觉得那个压力对于你来说大吗？压力肯定是有的，其实更多的压力是来自于制作，与天斗，与地斗，与时间斗等等等。人类岛的宣传语就是我们这儿一年有400场雨。于是就变成了每天看的天，船看鱼啊鱼，因为它本身又是一个世界自然保护遗产，它的规矩限制保护特别严格，就包括摄影机去到那个林子里边去拍，那苔藓是不允许踩的，这一个很窄的一个看不出来的那样的一个步道，然后摄影机可以，就不允许落地，不允许有三脚架，不允许有轨道，不允许有任何东西，所以这个是悬空拍摄。对，只允许手持扛在肩上，他那个要求特别严格。大家都说这次黄渤是动用了这个半生好友的力量都来参与到这部戏当中哈，是之前就有约好了要请他们几个一起来演的吗？还是真的是觉得每个角色适合谁才找他们来？那了得，就 先说好，你能来我写了。不是，就前面先是就完成了剧本以后，觉得脑海中就开始过就谁是最合适的啊，很多都是奢望，一开始也没想到能请来这么多好演员。但后来，哎，都逐了自己的心愿。不上天了。这次可以用海鲜来形容一下这几位主演吗？海鲜、啊。对，因为你是青岛人嘛。先说谁？宝强。宝强在这里边是一个鲨鱼。我的天哪！啊，对他这次是权力暴力的代表。有劲使出来，使出来耍。于和伟，鲶鱼，老奸巨猾，也比较滑。规矩是我定的。舒淇，好像只能说美人鱼了，是不是？就特别漂亮的热带鱼，美好的象征。已经是三文鱼哈，切好了的。对，切好了的三文鱼啊，入口即化。说到最后，说回自己吧，觉得自己像什么呢？海龟，因为有个壳呀、啊，要顶巨大的压力啊！太精彩了！感情来了，一年没找到，我们就去找十年。好羡慕海龟啊，就是真的有事儿有困难的时候，还可以把头缩回去，你知道？但是不行，还得一直伸着，顶着这个压力山大。好呀，好呀，好呀！太厉害了！